今天呢，我飞遍了全世界，有没有？就是帮你准备这个特别丰盛的五行开运、五彩缤纷的这个料理。而且太夸张了吧！从那个青菜，然后到海鲜，到牛排，太丰盛了。不要再跟我讲木火土金水了，里面应该有的通通一应俱全了。可是很奇怪哎，那个 Angry Bird， 我刚刚看到这些东西啊，好像是沙拉霸里面都有哎。对啊，通通包在里面呢、啊，除了这个特殊点的以外。沙拉巴的东西这么陈超，对呀、啊，你看到没有？太丰盛了，让 Angry Bird 和天线宝宝都赞不绝口的这家牛排馆来头可是不小哦，号称是全新竹第一家顶级牛排馆。不过、啊、我们先不说牛排有多厉害，光是这满满满的沙拉巴就让人胃口大开啦。想要品尝什么样的美味？不怕你不吃，就怕你吃不完哦。在吃之前有没有，我们一定会浇一点这个什么？哇，蘑菇酱。我刚刚的天线 Google 到啊，他这边的牛排啊，就是料理方式不太一样哎。哦，怎么说？他说啊，他这边的炉子是用美国来的那种火山岩，盐烧，类似盐烤的口感，这种好像几百度还是几千度呢？它的温度将近400度，所以你吃看你的菲力，你有觉得你的菲力很干吗？蛮熟的，是我喜欢的那种七分熟。可是会干干的吗？不会干干的，因为它里面有没有肉汁？有。它就是因为用高温一下去之后，它可以把它这个切面有没有迅速的这样子竖起来，所以里面的肉汁啊就会非常饱满，被锁在你的菲力里面哎。哇，这组我喜欢。而且你有吃到就是香香的矿物质的味道吗？有，就像盐烧的那种香味，就像炭烧炭烤的感觉一样。对，就香气。而且最主要是，他们自己在锅里面滚，水里面翻。他又怕小孩烫到，那你做好之后呢，用这么干净的盘子呈现在你眼前，都是瓷盘了，就没有烫到的后顾之忧。哇，这个我喜欢，菲力的，我很、我太嫩的我不敢吃哎。我的沙拉好好吃哦，它吃起来很嫩，然后它的那个牛筋跟牛油的部分好香哦，尤其是这一块，它边边啊就是有一点点焦焦的，我喜欢那个香味，而且啊它这个炉子真的厉害，怎么厉害？吃起来那个盐烤的那个石头的香味都来了，好棒哦。重点是哦，我个人不喜欢单吃肉类，我喜欢掺杂一点蔬果之类的，这种吃法才是真的高段吃法，又不会太油，又不会觉得太干啊。Angry Bird， 我跟你讲一件事，我的天线又有感应了。你感应什么？感应什么？为什么我的天线感应的时候你就开始叫？我的心有灵犀。哎，我的天线有感应了。